关注一个主播，你一定要看久一点，能明白吗？一时的说了2句话，说了3句话，得保持一些谨慎，对吧？你记得我昨天听到一个大姐，一个录音片段啊，刷到的，她说现在我以前见着熊猫我就点赞，现在我都不敢点了。我不知道这个主播以后就变成什么样了。确实，这现在变脸比翻书还快啊。确实这么回事不用配合我支持也可以，但是也别站队。支持的你们是应该支持熊猫，守护的不是守护我，守护美香。有人盗播你的，还有很多人打赏，打吧盗吧，这平台的事儿我不管平台愿意播就播，谁愿意打赏谁打赏，跟我也没关系。但是重点是他直播间里的人也在看就可以了但是我建议最好你要是想盗播我的，你也跟我打个招呼对，我现在想得很开，对不对？黑粉骂我爸妈，骂我去世的奶奶爷爷，我都不生气。盗播算什么？这不是也是为了熊猫出份力吗？我现在就是这么想的，真的，我都无所谓了。所以好多人都说你想把我的麦太难了。你别看你岁数大，但是你读书少你想把我的麦太难了。我从一开始第1个月来的时候我就说嘛，蹭流量没关系，你觉得骂我怎么样？有流量你就骂。天降降大人于斯人也，必须劳其筋骨，苦其心志，对不对？空乏其身，行拂乱其所为，就这点怕什么？